大家好，我是 Jason， 今天来拆包看看会不会有惊喜。哇，一张限量一支25的 Shockwave 新人卡。欢迎来到 Shake Jason， 一起分享 NBA 跟 MLB 最新最热的球员卡。影片开始咯。哟，各位卡友们，新年快乐，欢迎回来。今天是2026年1月23日。继上次我们聊完那个棒球跟篮球开团的腥风血雨之后，今天来点不一样的，来聊聊现在整个收藏圈最火最烫的话题，2025 Topps Chrome F1 系列。没错，特别是搭上去年布莱德比特那部 F1 电影的热潮，哇，现在不懂 F1 好像都有点跟不上时代了。整个关注度，根本是核爆等级的，真的。今天我们手上拿到的这份资料，我跟你说，堪称是 F1 收藏界的天书等级，一份完整的投资策略分析。这份东西真的超猛他开宗明义就说，今年是 F1 卡市场的重置之年。所以我们今天的任务很简单，就是帮你把这本天书一页一页拆解，搞懂这个重置到底是什么意思。还有，在这场全新的游戏里，你该怎么找到自己的最佳位置？正是如此，这份攻略第一页就直接点出了3个，可以说是彻底改变游戏规则的核心驱动。Lewis Hamilton 跳槽到 Ferrari， 史上最强的黄金新秀梯队，还有 Red Bull 一个非常有趣的亚洲市场策略。就是这3个引擎，让今年的玩法跟过去完全不同了。OK。在我们深入拆解那3大驱动之前这份攻略很贴心的先问了我们一个最基本的问题：你的战场在哪里？他把选择简化成2种盒子 ：Hobby Box 跟 Value Box。这不就是经典的2选1吗？感觉选错了，一开始就输在起跑线上了。哈哈，你说到重点了，这就是定位问题。我们先讲 Hobby Box， 内容物是20包卡，外加1包75周年纪念包。它的设计目标非常明确，就是给那些心脏够大颗、想拼一发大的玩家，我们俗称的欧皇专用就对了。对，你的目标就是去赌那些几率极低的签名卡，还有这次最扯的钻石卡，高风险高回报，一翻两瞪眼。基本上就是梭哈了，要么会所嫩模，要么下海干活。那 Value Box 呢？听起来就比较亲民一点。Value Box 的核心概念完全不同，它里面就有6包卡，成本低很多。它的目的不是让你一夜致富，而是让你用比较稳健的方式去累积所谓的平行卡，就是 Parallels 跟特卡 Inserts。像是存股的概念。对，你可以把这想象成是存股，慢慢建立你的收藏基础，等待价值发酵。这是给稳健型或刚入门玩家的。我看攻略上还有个 meme 总结的超好，想一获千金选 hobby， 想稳稳收集选 value。这真的是第一步在你掏钱之前，先问问自己，今晚你想当赌徒还是收藏家？没错，搞清楚自己的定位后，我们才能来谈为什么今年的市场值得你投入。这就要回到我们刚刚提到的那3大驱动因子了。Here's where it gets really interesting. 我们就从第一个开始拆解 Lewis Hamilton 去 Ferrari。攻略给了他一个很夸张的名字，叫做 The Ferrari Liquidity Event 流动性事件。这听起来很像金融术语意思是市场上的钱都会往法拉利流过去吗？差不多是这个意思。所谓流动性指的就是变现能力。你想想，过去几年 Hamilton 的 Mercedes 卡虽然也很有价值，但您可能要等一个对的买家。但今年他穿上法拉利赛车服的第1张官方 Chrome 卡，也就是 Card Number 4， 这张卡本身就变成了硬通货。硬通货，像黄金那样？就是这个概念。这张 Card Number 4， 哪怕只是最普通的版本，你随时丢到市场上，都会有人抢着要。它不再只是一张收藏品，它几乎是一种准货币，这就是流动性。哇！这也让整个买对的策略完全改变了。怎么说？过去你买 Scuderia Ferrari HP 这个队伍，基本上就是单押 Charles Leclerc， 风险很高。但他现在有了 Hamilton 这位7届世界冠军当队友，整个组合就从高风险的妖股变成了有双王牌护航的蓝筹股。
我懂了。你买法拉利等于同时拥有了市场上最稳定的老将话题和最有潜力的中生代，风险被大大分散了。了解了，等于是从单核心变成双核心，稳定度完全不同。好，那下一个驱动因子绝对是今年大家最关注的黄金新秀世代，要怎么提早卡位未来的车神？今年的新秀梯队，也就是 Rookie Class， 它的深度是史无前例的。这也正是市场重置的另一个体现。过去几年，你可能只追1-2个顶级新秀，但今年机会是分散的。所以有哪些重点人物？首先当然是 S 级的超级新人 Mercedes 的 Kimi Antonelli， 他被视为是 Hamilton 的接班人，也是整个市场的炒作核心。所有的目光都在他身上，大家都在等他那张新人签名卡。当然，这也意味着他的卡价风险是最高的。我懂，就是那种猜到一张签名，可能整箱钱都回来，但如果他表现不如预期，也可能瞬间崩盘的那种。完全正确，但更有趣的反而是攻略里提到的其他人，例如在 MoneyGram Has F1 Team 的 Oliver Bearman。哦 ，Bearman。对，他是法拉利青训系统出来的，潜力巨大，去年代班跑得也非常好。但因为他待的车队不是顶级豪门，关注度没那么高，反而让他成为 CP 值极高的潜力股。哦，我懂这个逻辑了，就是他的天赋可能不输 Antonelli， 但因为车队光环没那么强，所以入场成本低很多。这就是价值投资的概念。正是如此，价值不再只集中在一个人身上。这份攻略还提到了像 Stake F1 Team、Kick Sauber 的 Gabriel Bortoleto 这些实力派。重点是机会变多了，你可以做更分散的投资，而不是把所有鸡蛋都放在 Antonelli 这个篮子里。好，讲完了老将和新秀，第三个驱动就更有意思了。攻略称之为 Red Bull 的亚洲升级，这操作听起来就很骚。这是 Topps 一个非常高明的策略。他们在官方的卡片名单，也就是 checklist 上，把日本车手 Yuki Tsunoda 放进了主队 Oracle Red Bull Racing 的名单里，卡号是 Car 2，紧跟在世界冠军 Max Verstappen 后面。等等，这很奇怪啊。照理说，Tsunoda应该是在他们的2队 Visa Cash App Racing Bulls 才对。这等于是官方认证把他跟 Max 摆在同一个等级了吗？没错。但我也得问一下，这个保底价值有多可靠啊？角田的表现一直不太稳定，把它放在主队名单上，会不会只是 Topps 为了炒作亚洲市场的噱头？如果他今年表现不好，这个保底不就不存在了吗？这是个非常好的问题，也是风险所在。但从市场操作的角度看，这一步棋直接让 Red Bull 这个买对选项在亚洲市场的价值瞬间暴增。过去你买 Red Bull 基本上就是在赌 Max Verstappen， 虽然很稳，但少了一点惊喜。现在 Yuki 的加入提供了一个非常强大的保底价值，尤其对亚洲的卡迷来说，吸引力是倍增的。了解，这是一个针对特定市场的精准打击。好，所以我们知道了3大市场驱动力：汉密尔顿转队、黄金新秀，还有红牛的亚洲布局。听起来变数超多。那这份攻略有没有给我们一个更宏观的视角，帮助我们决定到底该把钱投在哪个车队？当然有，这就是整份攻略最精华的部分之一，一张策略地图。它用风险和潜在回报2个轴线，把所有车队分成了4个象限，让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风险承受能力，找到最适合的目标。哇，这太实用了，根本是玩家属性分析图。我们先看右上角，高风险高回报，攻略称之为 Moonshot， 也就是赌一把大的。这里放的毫无意外就是 Scuderia Ferrari HP 和 Mercedes AMG Petronas。果然是这2队，买这2队就是赌 Hamilton 的历史定位，或是赌 Antonelli 一战成名，心脏要够大颗。那左下角呢，应该就是保守派的天堂了吧？没错，左下角是低风险低回报的 Conservative 保守型，代表就是我们刚刚聊过的 Oracle Red Bull Racing， 有 Max 的稳定输出保障的下线，又有 Yuki 的亚洲市场题材提供支撑，非常稳健。那右下角高风险低回报的区域呢？这听起来像是个陷阱。它的尴尬处境。
虽然有老将 Fernando Alonso at Alonso 带来话题，但整体的潜在回报可能跟不上它的市场热度，有套牢的风险。哇，这分析很犀利，但最精华的应该就是最后一个象限了，左上角，低风险高回报，这就是所谓的套利空间，是专业玩家的战场。没错，这里就是这份攻略真正展现价值的地方。它点明了好几个价值可能被市场低估的选项。第一个也是它评价最高的，叫做 Visa Cash App Racing Bulls， 简称 VCARB。VCARB， 红牛二队，等等，你说它是评价最高，怎么会？因为攻略称之为统计学上的最优解，原因是 VCARB 是全场唯一一支拥有双 RC 配置的队伍，他的2位车手 Liam Lawson 和 Isaac Hadjar 都是 Rookie Card， 也就是他们的新人卡。等等，这意思是，如果我买了 VCARB 这个买对位置，我抽到的每一张车手卡，保证都会是 Rookie Card， 命中率100%。你完全抓到重点了。相较于其他队伍，你可能抽到没那么值钱的2号车手，在 VCARB 你张张都是新秀卡。从投资新秀的角度来看，这是数学上最聪明的选择，完全排除了抽到非新秀的风险。哇，这就是标准的低风险高潜在回报。这太扯了，根本是规则的漏洞。那除了 VCARB 还有哪些被点名的潜力股？接下来就是我们提过的 MoneyGram Haas F1 Team， 因为有潜力新秀 Oliver Bearman， 但车队本身不受关注，攻略认为它的价值被市场严重低估了。还有 BWT Alpine Formula One Team， 同样有实力不错的新秀 Franco Clavinetto， 但也是关注度不高，可能存在价格错误定价的机会。最后一个是 Atlassian Williams Racing， 这个我就比较好奇了。Williams 过去几年一直都是后段班，他有什么潜力啊？因为 Carlos Sainz 的加入，但他毕竟不是新秀，而且 Williams 的车队表现，这真的撑得起他的卡价吗？这感觉风险也不低啊。这就是赌徒的精算。攻略的意思是，市场对 Williams 的定价是基于他过去的后段班表现，所以买对成本非常低。哦，成本低。但 Sainz 带来的是前法拉利车手，也就是一线明星的人气和话题，所以这形成了一个价格错位。你用3线队伍的成本去赌一个一线明星的潜在话题爆发力，这就是赔率诱人的地方。原来如此，是用低成本去博取一个不对称的高回报。聊完策略，我们终于可以来看看今年到底要追哪些神卡了。攻略提到，为了纪念 F1 75周年，这次竟然有镶了真钻石的卡片，这太扯了吧？是的，这不是那种普通的衣服布料块哦，这系列叫做 Diamond Anniversary Relics， 是1/1的终极收藏品，每张卡上都镶嵌了一颗真钻石。哇塞！这基本上就是高端玩家和金字塔顶端收藏家的唯一目标了，根本就是收藏品界的圣物了。然后攻略还揭示了2张隐藏 Boss 等级的特卡 The Grail 和 Helix。What's fascinating here is 这2种卡的设计理念和追求的乐趣完全不同。先说 The Grail， 也就是圣杯，它的出现几率是 1.5951包，超级低。对，它是一套共有9张的系列卡。最有趣的是，如果你集齐了这9张，就可以兑换一个神秘大奖哦。所以它不只是一张卡，它还是一个寻宝游戏的入场券。完全正确，这个设计会极大的推升大家开盒的动力，也让这9张卡各自的单卡价值水涨船高，因为每个人都想完成那个拼图。那 Helix 呢？我看它的几率是 1.700， 相对高一点点。Helix 螺旋，你可以把它理解成 F1 卡里面的 Color Blast 或 Kaboom， 它就是 SSP， 也就是 Super Short Print 中的极品。它的价值完全来自于纯粹的美学设计和稀有度。哇！攻略上的 meme 完美总结了这2张卡。他画了一个人看到这2张卡的 logo， 然后说：“请先深呼吸，然后尖叫。”下面还有一行小字，拆到一张原地退休。太浮夸了，但我喜欢。好，
在我们结束之前，攻略给了我们最实际也最血淋淋的建议，2级市场操作，以及如何避免成为那根新鲜的韭菜。是的，这部分非常重要。他建议像 Hamilton、Antonelli 这种全球知名的明星，你的卡片应该在eBay上卖，因为你的受众是全世界，价格才能最大化。但像 Yuki Tsunoda 这种有强烈地缘优势的车手，在亚洲市场，例如台湾的脸书社团或是日本的拍卖网，卖价往往会比在欧美更好。这就是利用资讯查函市场偏好来获利。对，他也特别强调一个重点，就是台湾市场对于卡片品相，特别是置中 centering 和表面 surface 的要求是极度严格的。一张卡在美国可能被评为9分，但在台湾资深藏家的眼里可能只有8分。真的，这点真的要画荧光笔。所以如果你要卖给台湾的买家，品相绝对是第一优先。最后，攻略第15页的标题我超爱，避雷指南，不要当韭菜 ，Don't be a sucker。所以我们要怎么做才能活下来？攻略给了3大黄金法则，请你一定要记下来。第一，品相是生命，就算只是一张普通卡，只要是关键人物，都要挑品相最好的拿去送 PSA 评级。一张10分的普卡价值远超过好几张9分的。第二点，别忽视普卡，尤其是今年 Hamilton 的那张 H4 法拉利首秀普卡，它就是钱。猜到请立刻上卡模进卡夹，绝对不能让它裸奔。第3点也是最重要的一点，速度战。新秀的红利期，也就是价格最高的时候，只在发售后的第1周，才1周，就1周。我跟你说个真实案例，去年某个系列有个新秀，第1周的签名卡卖了5万块，2个月后它表现不如预期，那张卡连1万块都卖不掉。这又是攻略说的不要有信仰，要卖趁早，真的是血淋淋的教训。攻略最后的命根本是血泪总结，普卡不专可，亲人2行泪，太真实了。So what does this all mean？ 我们今天等于是上了一堂 F1 卡的投资大师课，从宏观的市场趋势到微观的选对策略地图，再到最后实际的买卖和避雷技巧。没错，惊人的 F1 Chrome 市场因为重置，充满了前所未有的机会，但也布满了陷阱。关键真的在于你是否做了功课，以及你是否清楚自己的目标到底是什么。这也留给了你一个最终的思考题。在听完这份完整的攻略分析和策略地图之后，你认为自己是哪种类型的玩家？你会选择像 Oracle Red Bull Racing 这样稳扎稳打的保守派，慢慢累积你的收藏资产，还是你会像个赌徒一样，把所有筹码都压在 Mercedes 上，只为了一张可能让你一战成名的 Kimi Antonelli 新人签名卡？又或者你会成为一个精算师，选择像 VCARB 这样统计学上的最优解，追求低风险高回报的套利空间？这个问题没有标准答案，但也许能帮你在下一次跟团或是开箱前想清楚自己的方向。如果喜欢我们这次的分享，欢迎订阅、按赞、加分享，把这个超实用的攻略传给你身边所有的卡友们。我们下次见。Hello， 大家好，我是奶昔杰森，今天来拆包看运气，哇，限量签名到手了！喜欢卡片开箱分享，记得订阅奶昔杰森。